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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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可能呀。我愿意一直这样，变成你爱的模样，像影子离不开光，从黑夜。把篮球送回去，然后解决黄球的问题。好，拿咖啡酒来，带一下黄球。你好，你说很高兴我能够遇见你，想要躲在你的旁边，请问可不可以？梆啪啷啪啷梆啪啷啪啷巴拉巴啷梆梆，梆啪啷啪啷梆啪啷啪啷巴拉巴啷梆梆，被我的可爱咬一口。
嗯。